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那非常感谢所有朋友那么收看呢我们奇迹飙股这节目单元。台北股市呢今天呢走势出现比较平缓式的一个行进，跟昨天当然有很大的不同。关键在于这个礼拜到只有到礼拜四了，那未来还有两个交易日，这个礼拜就结束了。那面对不管是明天后天甚至于未来一周，到底该怎么做？我的看法了，第一个，疫情的影响会渐渐的下滑，也就是说，不管是台湾我们本地的或者是国外外在环境，那预期呢，这个疫情呢应该不至于超过五月份了，最多到五月底，五月中五月底，应该全球就可以，受到这个干扰可以降低。可是关键在于，我们面对金融市场你到底该怎么做好，所以我们在过去跟各位分享就在于呢，你可以利用技术分析的评价方式去面对台股的任何变化。好，举例哈，那技术分析因为非常多样化，所以呢我们在今天这个单元里面跟各位报告，就是说你其实可以用比较简易，就用眼睛看，你说有用眼睛看就可以吗？就可以用眼睛看，那就可以做出。我就讲最简单的哈，举例啊，外面我看这个电脑，这个电脑是电视公司的电脑，也不是我个人的啊，你就这么看。那你请问以这张图为范本，那到底该怎么做评估？我的看法很简易，就在于说，我们可不可以不要管它的行进，你就要看下缘就好了哦，你不用管指数是涨跟跌，你只要看它的一个交易过程。你就可以做出评估。我举个案例哈，举例，开盘量最大嘛，那开盘量就不要看，好不好？那交易量在正常过程里面，大概啦，你要出现那种例外的案例，几率很低。那个大概每三四个月大概只会出现一次啦。我们讲正常过程哈，交易量一定会递减，它一定会递减。那你在递减过程里面，你去看看什么？在递减里面一根最明显的交易量，好不好？那我个人因为我在我们运通财经台是早上九点有一个节目嘛，九点到九点半。那我为了追求精准，我都是看一分钟哦。我举例哈，这是今天研究报告的第三图，第三图哈。那我都看一分钟了。那假设你没有一分钟的，那你就看这个也 OK 啊。好，举例，这是五分钟了哈。那请问？今天剔除开盘量之后，交易量在递减过程里面，第一根出现交易量的地方在哪里？请问是不是这一根？一点是这根啦，因为这一根比它大嘛，它是不是在递减？递减之后，这个是不是高于它？那就这样子而已啊。其实技术分析在于要求什么？要简单，然后要有效。好，它嘣，是不是这根？过去拜号来。开盘量不看，那开盘之后交易量一定会递减，递减之后你看第一根成长的量好，所以呢九点二十分是不是就往下继续减？可是二十分过后这个它是这个交易量是不是大于这根？就是说递减过后它出现反转了，这个交易量已经告诉你我大于前面的杀盘量了。好，那这里不代表一定会涨哦，就是说这个点你可以去观察什么？如果就好像是啊，我用做比对哈，我们做交叉比对。好，这是来各位请看哈，这个是四月二十三、四月二十四到昨天的四月二十七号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的看法是一分钟，我们稍待再回过来看今天台股哈。好，来，这是四月二十三号，对不对？好。它最大交易量是发生在这里，那这里你就赶快看它的交易价格嘛，看交易价格，然后呢，这个交易价格是不是画出一条什么颈线嘛？好，所以是不是在这个点，它形成了一条未来的颈线嘛？你说你这样怎么做？你轻轻的看哈，这个颈线就是说，如果我商品价格站上这个点，那代表怎么样？代表我要涨，站不上代表这个是什么？接下来的主要压力区哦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继续看哦，蹦，好，这
这个点是不是在10381？哦，就最大交易量，看它的交易价格，然后你来看，好，它是破，它有没有破？它有没有往上反转？有，那你请看哦，它这个往上反转有站上10381吗？没有啊，所以再跌嘛。然后到当天的尾盘，是不是再来10381？有没有站上？没有。隔天24号，是不是因为这个压力它站不上，再跌？然后接下来当天的盘中是不是再攻一次？收盘是徒劳无功，够了。那昨天才跳空大涨的嘛。好，所以也就是说，第一个，当这个点形成之后，它会形成一条未来的支撑或压力线。哦，稍待各位，你再看对照今天的简讯哦。好，然后这个未来的支撑或压力线不就形成了吗？好，所以我们来看哦，这是24号，那我们再看今天，来看今天哦。今天我们刚刚讲过，是不是在9:25交易量递减，然后出现第一根增加的，是不是在这里？这里在哪里？是不是在10543？10543在哪里？不就在这里吗？然后你就得出一条未来的颈线。那请问他有没有守住这条颈线？有啊。那守住代表怎么样？那今天会比较强嘛？虽然早盘是开高走低嘛，那中场约略在今天的开盘价附近啊。可是呢，今天在整理过程里面，你会觉得哎，台股今天蛮强的哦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它守住这个点啊，就是交易量产生的交易价，那这里就会有一道形成一道你看不见的支撑力量吗？好，所以我们来看哦，那今天为什么这个急杀？哦，比方说我今天在早上的节目里面，我的讲法是，你也不用担心啊，它来到511这里哈，这里有一多，这个有一个非常强的多头。那比较可惜的是，因为我又不是半仙，我只能照真实数字跟你讲，好不好？也许有些朋友会说，你怎么不准啊？今天最低也只有537啊，那511，哎，我就不知道要讲什么。我照真实的数字跟各位做简报。你自己做参考好吗？好，所以来我们来看，那为什么今天早上开高走低急跌的过程里面，那我刚好在节目中是即时节目，哎，我们去谈到最多就是到511最多了。那为什么是511？因为昨天蹦这里，昨天是不是4月27？对吗？好，所以昨天呢第一笔在493，第二笔在511，所以是不是又来了一笔过来一支？一点是这个，好，你往上看是不是这个点？那你就把这个点画出来啊。所以昨天礼拜一是不是在10511？好，今天是4月28号，所以我们现在即时看哦，各位请看。好，加权指数中场收在616，那开高整理杀盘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急杀？那杀到哪里？杀到它511就会守啦。我把它，哎，这不是不对。好，这是今天，这是昨天，这上个礼拜四，这上个礼拜五，没有错吧？是不是加了一天？好，所以今天跳空开高急跌，会防守哪里？防守在这里啊，511啊。所以是接近511，它就反转力道上扬了。一旦守不住这个511，它就会形成比较明显。一个修正形态，所以呢，我们讲过，你可以利用技术分析去观察出未来的做法。可是这里面还有一点哦，你要很小心的，叫做统计比对，好不好？所以各位看一下今天的研究报告的第二图，来，各位请看哦。4月28号，今天是礼拜二，我们今天的标题叫做技术分析的第六大类，叫做统计比对。你可以经由统计啊，第一图是我们的每，我已经讲过了，我会揭露每一笔，不会多一笔，也不会少一笔。金融市场在于我们面对不管股票投资、指数操作，最主要就在于要保本啊，对吧？我今天我不管我做什么啊，我去买选择权，我去买基本上面 WTI、西德州、青田原油，对不对？不管你做什么商品，最主要就是在于我不能形成重大亏损吧？那么不亏损不是用嘴巴讲的啊，就好像是比方说我看很多节目，哇，很多分析师都真的很厉害，你外立场我得讲，哇，讲那么就搞哎，哇，
他给我告厉害啦，那我也没有什么意见的，好不好？我的想法只有一个啦。假设我小敏，对不对？我看了某个从业人员、分析师哦，讲厉害，我会去参加，我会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比我感觉到他的看法或他的操作模式可以替我带来获利，我为什么不参加？我讲真话，在我不要说一般的，我们投资大众哈，我也参加。但是如果我参加之后，奇怪，啊，这一建议给我的简讯，我都看无，你知影没？你说看无，真的看不懂啊！啊，那到底是今麦是买进还是卖出？哎，看不懂啊！如果我看不懂哦，我就不会看了。我简单讲就哎。啊！你都讲干啊，足厉害啊！我办手续啊，对不对？我嘛足支持你的，我嘛甲你办手续啊。结果你的简讯我都看无咧。啊！你逐工拢大赢，我嘛替你足欢喜的。问题是你的简讯我看不懂啊，看不懂怎么做？不可以啦。所以我的看法就在于，我们做这个工作，最起码，当然每个从业人员都要招揽业务嘛，没有办法。但是我们应该要站在投资人操作者的角度，就是说我不管我做的对跟错，我最起码我每一笔我清楚做报告嘛，那会员你就照着每一笔做，然后我们来看每一个礼拜每一个月啊，从过去这两年四个月，为什么是两年四个月？因为我们推广 PSY 到现在两年四个月， PSY 之前叫极端指标，极端指标在之前叫麒麟网，不一样哈。所以呢，我的做法就是，我就每一笔都揭露，每一笔不会多一笔，也绝对不会少一笔，不可能。你只要发现过哈，各位亲爱的会员，我夸大不实，就是说这一笔输，萧伟明你都不讲，那个在我的立场就叫夸大不实。我只讲我赢的，我不讲我错的。我会认为我按那些夸大不实，甚至于假设我去造假，这里明明没有进场点的，你说你这里做多做空，那个就要造假，那这更严重，不可能哈。第一个，各位亲爱的会员哈，不管你是手机版的，你是手机版的，还是电脑版，或者是电脑版的，你就一根手指头，你就点出来，手机、电脑都一样，因为你可以把每一笔交易你自己看得到。来，各位请看这里，是不是这里？一模一样啊，怎么有可能不同？加上我已经讲过了哈，这两年来每一通简讯，每一通我没有删掉任何一通，我没有删掉任何一通简讯，我没删掉。这是8:45，就早上你的手机开盘不是这样子，然后我不就通知你了吗？就照着做，每一笔都做啊。那不就照着做，就降低你的风险嘛？不但是守住绩效，并且怎么样？随着时间增加，你的获利不是一直在增加吗？我没有办法保证啊，每一笔都赢啊。可是你最起码，你最起码你自己有个工具，你看得到。那你知道这个工具没有什么了不起，因为你只知道一件事情，叫角动量守恒，就是说它最终一定会回到中间，这个叫零，它一定会回到零嘛，它不可能不回到零。我不管我在这里做空，我在这里平，我在这里做多，我在这里平，我没有办法保证加半空加平加做多加平的赢啦。那最起码我保证我会揭露每一笔嘛。所以举例嘛，这里是不是正50？这里，那这里是零啊，这里是正50，这里是零，那这个就会输啊，啊输我就给你揭露啊，那赢我也要每一笔都做简报啊，那不是夸大不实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每一笔，任何一笔，啊那干袂断呀，一笔、两笔、三笔、四笔，啊总共四笔，啊无小心赢50,000、100,000，就这样子而已。那不就大赢？怎么会不大赢？你就一直做下去，你就一直走。好，我们看下面这张图，这张图就有意思了。来放大哈，不好意思，
这张图最主要啦，最主要在观察什么？观察全球金融商品里面，我们如何去抓出第一个叫领先指标，第二个领先指标什么时候会转弱？那一旦转弱了，我该怎么做研判？好，就这张图上面很快速跟各位讲一下哈，分别是橘子色的台积电，绿色的德国股市，蓝色的道琼工业指数，红色的日经指数以及黑色的加权指数。我们去看从今年以来一直到昨天截止，我们把分别这几个商品，那你一定会告诉我，那、啊、怎么没有大陆股市，对不对？因为不是没有，而是来我举例哈，意思因为它是空头啊，哼，最后面你讲一空头，哦，立马帮忙。我现在讲最快的哈，不要浪费时间哈。来，各位你自己看哈，多头空头其实你就用眼睛看就知道是多头空头。对不起，我按错了。好，来，这个是不是上海综合指数2813，对不对？啊，就空啊，啊，这样就是空。对对对。我来这搞，我这搞起，你看嘛，你就这么看就知道它是空头，这怎么会是多头？那各位好，你用眼睛看，请问这个商品是多头还是空头？就保证是空头啊，这怎么看都不可能是多头啊。第一个叫2864嘛，这已经讲了快一年多，一年以上了嘛，它只要上不了2864就是空。为什么是2864呢？这里是最低点，这是最高点，然后呢，这里叫2864，站不上2864就是空，所以呢，是不是在这里？这里，来，一定是加啦。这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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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它有站上2864吗？没有嘛。这第一个，好，你单纯用所谓的形态，用形态，你一看就知道是个空头。一好，再来看第二个，第二个哈，第二个我们去计算，好，这是这一次的最高点，这是这一次的最低点，就近期哈，这个最高跟最低不就应该在这里吗？它连来测的能力都没有，那不叫空头。第三个好，第三个我们叫同时指标嘛，同时指标叫量价嘛，那你一看就知道这是空啊，这怎么有可能是多？为什么？因为这里叫高点啊，这里叫低点啊。这叫高点啊，这叫低点啊，现在在这里，好，再来慢动作再一次哈，来，高点在哪里？在这里跟这里，那这两个点是不是在这里跟这里？低点在哪里？是不是在这里？好，这是低点的交易量，这是两个高点的交易量，低点的交易量，好，两个高点的交易量，这是现在的交易量，这低点是这个量，高点是这个量，高点是这个量。啊，请问是高档放量还是低档爆量？高档放量啊，高档放量，低档的交易量远低于高档，所以呢，这个回档到目前截止叫高量，这个叫无量上扬嘛，所以你提防嘛，走一个楔形上升楔形的急跌嘛，而且结果呢，咱陆股是空头啊，这怎么看都是空啊。不然你就把投资学技术分析的课本拿去烧掉啊！这哪这个怎么多？你解释给我听嘛！你有看到有些长长的下影线没有用的啦。你上了2864，我就说它是多头嘛。你上不了就叫空，好不好？所以面对金融市场，那到底该怎么办？两分钟后持续向大家做简报。疫情期间安分守己，按部就班，勤洗手，外出戴口罩，避免群聚感染，买便当要微波加热。 PSY 祝福你阖家平安，身体健康。0800-555-808 0800-555-808。
现在就加入固德投顾，让您赢在股市第一场。立即拨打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疫情期间，安分守己，按部就班，勤洗手，外出戴口罩，避免群聚感染。买便当要微波加热。PSY 祝福你阖家平安，身体健康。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一样好，这个是不是昨天礼拜一嘛，4月27号，4月27，我们对吧？好，那我是不是把每一笔好，你就看好每一笔交易，12345678，好不好？每一笔哦，这叫手机版。那什么是电脑版？我已经公布了2年4个月了，这是不是电脑版？这是不是电脑版？12345678910111213，这是电脑版，电脑版，爱十三笔，高可能呀，你赢不到300点都叫不及格，你知道吗？无可能啦，你标准应该是赢600点啦，多久的时间？一礼拜啦，你说一个礼拜就赢？对啊，你再看一次，那你最起码没有600，应该赢个300吧？13笔只输一笔耶，我现在讲是每一笔耶，这是电脑版的10分 PSY， 这是手机版的10分 PSY， 你标准是460，你再怎么样也不应该少于250吧？那你再加上这里是不是-30？这是不是减90？啊，90减掉30，还要挣60，啊，你这250又加60，啊，算赢没超过300点，哪有可能？哪有可能300点是60000呢？啊，做两笔的，三笔的，10几万呢？有很难吗？我不是每一笔都接了，你就照着做啊，怎么做？来看一下哈，上图是指数行进。底下是 PSY， 各位亲爱的会员，你就对照你的每一笔简讯，把你的手机简讯点出来，每一笔我都有发简讯给你，每一笔-50做多，正50做空。我今天如果参加一个业者，那个简讯我看不懂的，我就不会再去看那个简讯了，因为看不懂他在讲什么。不是，我认为会涨，那你该做多该卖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认为说啊，接下来它会要跌了，那有个半杠啊。然后呢，不管多或空，该走了我们就走嘛。啊，输都输，赢都赢，不是应该这样子吗？怎么有那个根本不知道讲什么的啊？好，那怎么做？那不是怎么做？这里不是叫-50，那这里叫零啊，这里叫正50，这里叫零啊，对不对？对嘛？这不就手机版的每一笔交易吗？这绝对有一把，这也有一把。好，来，这是这样，再看这里，这里标准是在这里啦，是不会输啦。可是因为这是手机版哈，手机版它没有下午，没有晚上，所以呢，手机版的我们昨天就输了，对不对？我都有发，你对照你的简讯，绝对有。那电脑版我是不是叫你就等临走再走？你对照这些简讯，绝对有，清清楚楚。啊，这唔紧啊个，啊无驾驶员输30，马上甲倒赢60转来，90减30赢60，怎么做都赢，就照着做，不要怕错。你每一笔都做标准啊，如果我们去看标准啊，你这里再往前加10笔，你每一笔都赢啊。你这一笔标准是没有输啦。可是我写的是照我们真实的操作啦，安尼 OK 不？你如果去看 PSY， 每一笔都赢了，所以你就照着做吧。如果说各位对我们的 PSY 系统想进一步了解的，也欢迎你可以打电话给我们服务人员。节目最后祝福所有朋友，我示范一次给你看哈。
阖家平安，身体健康，操作顺利，感谢你，谢谢，拜拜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